今天我又来吃全国各地的乡愁了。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说出你们的乡愁，让我去吃。第一家刚姐油条早餐，这家店在回龙桥，一个关单，正宗逍遥镇。这个色泽够正吗？为什么来他家呢？是因为这个灌了油条，不是灌了油条，灌了鸡蛋的油条。灌了鸡蛋的油条，你看里面特别棒，太爽了。那句话该怎么说？胡辣汤之神会眷顾每一个离开河南家乡的孩子，但是对我来说味道有点冲了。河南人的乡愁都在这一碗胡辣汤里了。胡辣汤确实也分地段，河南每个地方的胡辣汤做法都会有偏差。鸡蛋灌油条1根3块5，这碗胡辣汤8块钱，价格很实惠哦。OK， 那下一家，第二家粉丝推荐的山西人家。首先最推荐的还是这个山西过油肉，这个过油肉就是山西人的乡愁了吧？39块钱，价格有点小贵，但完全无价，哇，好好吃，肉特别细嫩。我觉得它经过一些改良，更符合当地人的胃口。这份过油肉绝对是山西人的乡愁。我的天哪，太好吃了！过油肉拌饭，我真是一个不爱吃蒜苗的人，但是它这个烧法真的好独特。它这肉片巨嫩无比，那种带着微酸的酱香味儿，只有山西的口味是这个味道，都做的巨香无比。我要在菜里找饭。简单来说就是酸甜口，然后是这份炒饼丝，我天哪，跟面条似的，太大了，22块钱。我想想，陕西跟山西都爱吃炒饼丝，饼丝跟面条的区别在于没有那种韧劲儿，是有点松松软软的。哇，炒饼丝也好好吃。你如果团队来聚餐，几个人点还是很划算的。但是说真的，不要点那个醋溜白菜，那个就我觉得一般般。但是我觉得这个过油肉是最好吃的，没有之一。然后是小米凉糕，19块钱。这个凉糕有点西北特色，真的是那种冰冰凉凉的状态。必冲好吗？微甜，但是一点都不会腻。全靠这个桂花酱，味道太棒了。吃到嘴里是那种冰冰凉凉的感觉。真的好吃啊！那种糯米延展性特别好。说实话，要不是我要留胃口，这个凉糕一绝。下一家，第三家浩红枣新疆特色小吃，这家店在龙眠大道站。喂 ，OK， 这份酸奶粽子10块钱。南京大大小小的新疆菜馆都很少有这个酸奶粽子，上面这个黄色的呢是芒果冰沙不是芒果冰沙，南瓜冰沙。吃到嘴里是那种南瓜的冰碴子的感觉，很好吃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其实就是粽子，但其实是他们都是拿粽子压扁了之后浇上酸奶，它有点像糯米团子。超好吃！为什么会有人觉得会黑暗料理？是因为酸奶粽子有些人会拿咸粽子，那个是绝对不行的，一定要拿甜粽子或者白粽子。那这个就是正菜，炒米粉。这份炒米粉价格是25，馕饼。我这是微辣吧，好辣！瞬间上脸，完了，先解个辣。太爽了，就太辣了。这个红汤你看见了吗？太绝了，这红汤，这鸡肉片，这真的是微辣吗？我跟你说，它的微辣是什么概念？就是它少放了辣汤，我就觉得是微辣了。其实它不辣嗓子，就辣嘴巴。辣到我的除了川菜、湘菜，现在居然还有新疆菜。缓一缓。
现在看清了吧？这个红汤要了个命了。有趣的是，新疆人的乡愁，它不是炒米粉，但是炒米粉成了很多人的乡愁，好多人都喜欢吃炒米粉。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说出你们的乡愁，让我去吃好吗？拜拜，下期见。